大家好，我是孔方兄，欢迎来到币行天下。每期视频都力求让你用最少的时间解决一个具体的问题。欢迎订阅我的频道并打开小铃铛，这样就不会错过每一个优质项目。好了，今天我们花点时间把这几个电子钱包来对比总结一下。当然，很多人可能认为 XAPO 是一家银行，但实际上它的这个加密货币的入金以及法币出金的功能，实际上就是和电子钱包一样的。我们今天不管它是不是银行的背景，那么我还是把它作为电子钱包来和这几个我们常用的其他的工具来比较一下。其实这4个工具的注册都是非常简单的，只有 XAPO 走的相对来说是正规一点的这个银行的 KYC 的过程，其他这3个工具的 KYC 实际上都非常简单。那说完了他们一些共同的这个特点之后，我们就把每一个软件都详细的来讲解一下。首先来说卡比实际上是我做视频里边提到比较多的，从新手如何走资的那个视频开始，我其实就一直在跟大家强调卡比这个软件，因为它的要求实在是太低了，它又拥有我们不可或缺的功能，所以它在我视频里边的出现的频率是比较高的。那么具体来说，就是它有欧元、英镑的个人 IBAN， 它最主要的用途是激活 WISE 和 iFast， 它里边的货币兑换的损耗大概是 1.8% 左右。当然它的入金是要求你存起码要55U 以上才能够进行这个货币的兑换，它要求是最低要兑换50U， 但是除去损耗之后就不够了，所以一定要多存一点。卡比的话缺点是非常明显的，因为它的软件是非常不稳定的，经常注册异常。你看在我那个视频的下方有很多人都反映是要经过好长时间的尝试才能够注册成功，然后在兑换的时候也容易报错，然后它英镑的汇率不稳定的时候是非常离谱的。因为我们并不清楚这个卡比背后是谁给他提供的兑换服务，但是它的欧元兑换一直是非常稳定的，英镑汇率不稳的时候就等2天再进行转换，这样的话就没有必要去承担非常大的这个损失。另外的话就是苹果商店的美区、英区都是下载不了卡比的，要用欧洲区的账户来下载卡比。接下来我们说一下 XAPO， 它最大的用途实际上就是本地出金是零损耗，应该说是基本上是零损耗，实际上它是有一点点损耗，这个损耗可以忽略不计吧。它可以接受熊猫速汇的欧元入金，但不能出金给熊猫速汇。它可以接收第三方的这个出入金，包括个人账户和商业账户的这个出入金都是可以的，但是它是不能电汇的，还是要走这个3个本地账户的这个渠道。它的实体卡可以每天取现2000美金，单笔超过100美金要收 2% 的手续费。每天2000美金的话，实际上在国内取现用的话是非常足够用了。然后它的缺点是只接收以太坊主网的资产，那提币费用是有点高的。而其他的这几个工具都是支持 TRC20 或者是多链的资产。另外的话，它有每年150美金的年费。然后我们来说一下 BRPay。BRPay 是没有个人 IBAN 的，它属于网关支付，但也都是合作机构的本地汇款，默认是公户汇款，可以联系客服要求用机构的个人账户进行汇款。它的提现手续费是 1%， 最低收20美金，适合大于2000美金的这个提现和转账。BRPay 是可以转账给他人的，包括 BRPay 内部的转账和电汇。BRPay 支持 USDT 的多链入金，它美元是1:1兑换是无损的，欧元、英镑、新元、港币有 0.6% 以上的汇损。它是全网唯一支持给多币种账户进行出金的工具，就是 BRPay 它可以给 OCBC 转新元收取 1% 的提现手续费，但是它也可以给 OCBC 转美元，这样的话就会另外加收7美元，这个是 OCBC 进行收取的。同理，它也可以给香港银行卡转港币或者是美元。因为我们使用熊猫速汇也好，XAPO 也好，他们都是只支持本地汇款，而 BRPay 是可以进行多币种账户的汇款的。最后再说一下
Pocket Pay。Pocket Pay 跟上面几个是不同，它是一个纯粹的优卡，它分为虚拟卡和实体卡。它的虚拟卡是美元卡，用于美区消费，和绑定大陆支付宝进行低于200人民币的消费。它的开卡费是 7.2U， 美区消费只有1%的充值手续费，然后支付宝扫码消费的话，它的综合损耗是 2.6%。实体卡是港币卡，用于绑定香港支付宝在内地扫码消费加 ATM 取现，它的开卡费是 86.4U， 只有 1% 的充值手续费，没有消费手续费。使用 ATM 机取现的话，它的损耗是 2.5%。另外的话，现在传言在6月份它即将开通 IBAN 的账户，到时候它和 XAPO 和 BRPay 就会有类似的功能。那它也是唯一支持 USDT 提现的 U 卡，就是说你这里边有余额的话，它是可以提走的。因为大部分的 U 卡你充值进去了，你就只能消费掉，你消费不掉，它就没有办法提现的。实际上很多人都是被这个 86.4U 的这个开卡费给劝退了。但是如果你和 XAPO 每年$150年费相比的话，实际上这个开卡费也还可以，因为同样是取现的话 ，XAPO 是 2% 的损耗，而 Pocket Pay 是 2.5% 的损耗。然后消费的话，那肯定还是绑香港支付宝进行扫码消费来的更方便一些。那你有个香港的手机号码就可以来注册一个香港的支付宝，这样的话直接消费就可以了。所以来说，综合起来的话，如果你是进行小额的转账的话，那么使用卡比就可以了。因为 XAPO 它是只支持以太坊主网的资产，所以你如果金额太小的话，那么它的那个提币费用也会占了你一定的损耗。那么你的提现费用大于$2000的时候，BRPay 比 XAPO 又灵活了一些，它可以转到我们新加坡或者是香港的银行。而 Pocket Pay 的话，它是主打一个消费。如果6月份它开通了这个 IBAN 账户，那么它和前面这几个工具来讲，那么实际上它可以同样覆盖掉法币出金的这部分功能，那么它也同样能够支持这个内地的这个扫码消费。所以大家就可以把他们的优点和缺点以及他们所适用的范围来仔细的比较一下，看看你究竟在什么情况下使用哪一个工具来进行兑换和提现的这个操作。每个工具的邀请链接和操作教程都放在了视频的说明栏，有任何疑问，欢迎大家加入币行天下电报群进行交流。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如果我的视频对你有用，欢迎点赞收藏并订阅我的频道，你的支持就是我做视频的最大动力。